雨过天晴是捡菌子的最佳时机，冲冲冲！来来来，朋友们，入山第一小朵。品相不错，还是个小精品。买，上货一朵，这品质绝了！哇，不错，精品一个，拿下！小路旁一朵肥嘟嘟的美味牛肝，精品小骨朵一个，拿下！惊喜不断呀，全是精品红箭手青，美滋滋呀！又来一个大鼓包，绝对有货。这一朵相当板扎，哇，脚这么长，还挺肥呀！拿下！一朵憨憨的鹅蛋菌，好乖呀，拍一下。你俩好般配呀，被我遇到了，快跟我回家吧。精品啊，这就是炒不熟，吃了会见小人人的红箭手青。这是什么蘑菇啊？一窝啊！哎呀，闹人菌！返程回家，小路旁一对双胞胎红箭手青，小的养着，把大的捡了。今早3小时的收获马马虎虎，拜拜，下期见。